7月27号，唐娟在美国加州东区联邦地区法院首次出庭，法庭判定唐娟不得保释，并且将于8月10号下午2点再次出庭受审。美国联邦调查局 FBI 表示，37岁的唐娟在23号晚被捕，早前她曾经一度匿入三藩市的中领馆。根据沙加缅道院监狱的资料，唐娟在24号凌晨12点15分被收监，不得保释。7月23号，美国司法部发表新闻稿说，已经有4名中共军方现役研究人员被美国司法部指控签证欺诈，其中3人被捕，第4人就藏匿在三藩市中领馆。中共当局认为这4人是伪装成普通研究人员到美国。加利福尼亚州大学戴德伟分校研究员37岁的唐娟是4人中的逃犯。美国联邦调查局在6月20号约谈唐娟，虽然她否认自己是军方人员，但是 FBI 在电子媒体上查获唐娟身穿中共军装的相片。6月26号 FBI 拿到逮捕令和控告书，发现唐娟进入中共驻三藩市领事馆躲避，一直未有离开。期间 FBI 不断监视她和三藩市中领馆，直至7月23号被捕。据 FBI 向法庭提交的文件显示，今次诉讼是唐娟和美国政府之间的诉讼，给出的证据就是唐娟当初申请签证的时候做了欺诈行为，亦都即是当被问到是不是在中国的军队服役过，以及是不是参加过任何共产党或者极权政党的时候，他给的答案都是否定。最直接的证据就是由 FBI 提供，他身穿中共军装的相片显示他是中共空军现职的文职人员。法国媒体分析说，虽然唐娟被美国检察官指控犯有签证欺诈罪，但是依照美国法律原则，在法官没有宣判唐娟有罪之前，他是无罪的。而中国公民在其他的国家被指控犯罪之后，匿入自己国家的领事馆寻求庇护是正常行为。不过唐娟24号就出中领馆，唯一的原因是中领馆已经不再保护她。赶走唐娟也都不是三藩市中领馆能够做的决定，这个显然是北京的决定。资料显示，唐娟是中共空军军医大学国家分子医学转化中心的副研究员。唐娟2019年11月申请访问学者 J1 签证，在2019年12月27号前后到加州大学戴德伟分校从事生物学研究。涉嫌签证欺诈和滥用签证的唐娟最高面临10年监禁和25万美元罚款。唐娟所就职的中共空军第四医院大学坐落于西安，是中共空军直属的重点综合性医科大学，是国家211工程全军2110工程重点建设院校。有自媒体引述郭文贵爆料说，三藩市领事馆窝藏的唐娟竟然是中共军方北京防化学院大学，是一条大鱼，由她身上极有可能查处美国疫情迅速扩大的原因。7月26号有推特网友爆料，指唐娟其实是江苏省国安厅厅长刘洋的情妇，而该厅长亦都是一个特务头子，两人私通多年，多次在国安部下属宾馆偷情，被美方跟踪并且拍摄低影片。公开资料显示，刘洋1967年出生，吉林人，由1994年8月至2014年7月在中共公安部工作长达20年。2014年7月至2017年7月刘洋任江苏省国家安全厅厅长，2017年7月转任江苏省公安厅厅长，2018年到现在任江苏省副省长、公安厅厅长。美国拘捕唐娟带出江苏省前国安厅厅长丑闻，而之前2018年底美国已经拘捕和起诉多名江苏省国安厅官员，他们之间的关联性令人联想。2018年10月30号美国司法部起诉10个中国人，指控他们入侵美国和法国航空公司的电脑系统，企图窃取技术，前后长达5年。被起诉的人当中有2人，查荣和柴曼，是情报人员。
美国司法部指，中共国家安全部透过江苏省国家安全厅，企图窃取主要应用在欧美商用飞机中的涡轮发动机相关技术，并且指控了江苏省国家安全厅的两位官员，以及六位为他办事的黑客，两位法国公司的员工。2018年10月30号声明中的案件，已经是2018年9月以来第三宗的商业间谍案。20日之前， FBI 逮捕并且起诉江苏省国家安全厅的副处长徐彦军。美国媒体报道，美国联邦调查局2018年4月份在比利时拘留许某，并且在10月9号将他引渡到美国。事隔一日，美国司法部指控他参与经济间谍，并且试图窃取几间美国航天公司的商业机密。该案件亦是中共间谍首次被引渡到美国受审。